而且要书写、看看要测这几天经历了些什么，手都已经千疮百孔了，每天要打好多液体啊，脚上都没地方打了，屁股上也要打，老公要快快好起来呀，加油啊。1月21日，错判人生28年案原告代理律师收到开封市中级人民法院二审开庭通知书，该案将于26日进行二审公开开庭审理。代理律师表示，姚策目前病危，预计不能亲自参加。目前我们已经收到了开封市中级人民法院的二审开庭通知书，姚策其实非常希望可以亲自出庭参加开封市中级人民法院的二审开庭，但是目前姚策的身体情况非常危险。姚策的爱人熊磊告诉我，姚策从1月10号开始就没有吃过东西，任何东西都不能吃，水也不能喝，每天靠输营养液维持生命。现在姚策已经开始输血了，二审开庭估计姚策是来不了了。姚策代理律师介绍，在一审中他们共向河南大学淮河医院索赔273万，最后一审法院判决支持76万。尽管金额与起诉存在差距，但一审法院最后判决认定了河南大学淮河医院在姚策患病上存在过错，按照60%的比例承担姚策的后期治疗费用，所以姚策以及家人对一审法院的判决结果还是非常认可的。一审判决后，家人考虑到姚策的病情想多一点陪伴时光，原本不打算上诉。他觉得自己28年的短暂的人生像坐过山车一样，从幸福的人生起点到瞬间跌入死亡的谷底，他希望在自己生命的最后时光，用自己的人生经历、姚策的案例来推动我国立法，提高精神损害赔偿的金额。他想推动法治的进程，这样他说，即使明天死去，他也觉得自己活得有意义。所以最后，姚策选择了上诉。1月26日，开封市中级人民法院二审将公开开庭审理姚策诉河南大学淮河医院患癌侵权责任纠纷案。以及姚策、杜某某、郭某某诉河南大学淮河医院报错侵权责任纠纷案。二审开庭之际，作为姚策的代理律师，我还是希望二审能够有一个好的结果，也希望我们的立法部门可以关注这个案件，全面推动我国精神损害赔偿的标准，让受到侵权侵害的人以及犯罪伤害的人能够得到与时俱进的精神赔偿。